近日在沈阳，一辆高速行驶的小车撞上一辆正在转弯的奥迪车，随后又撞上停靠在路边的三辆车，车辆碎片散落一地，肇事司机头部受伤，包着头一个个安慰受伤车主，说我又不是赔不起你车，你看我都这样了，你有我惨吗？这就是肇事兄弟的铁汉柔情啊。